我是男神，我心炒好,好的饼干，成功又美味，要不要尝一下？嗯、饼干呢也是有灵魂的，像这一排叫做对对，不不，奇奇，这一排叫做亲亲，清清圆圆，亮。那是第三排的。 嗯。第三排，要不就叫圆圆、亮亮、妮妮。我看，啊，叫想想、的的美美。这么辣的，还想求原谅？哎呦，这不重要。我的巧克力呢？甜度爆表，你要不要尝一下？ 我来了。 完蛋了啊。嗯哼。行了吗？行。哎，你等一下哦。 我有个独门绝技，空手劈西瓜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啊。<laughs> <laughs> 皮有点厚。要么我换一个吧，那个。你认真的？<laughs> 好。 旁边的笔记本。进。男友特权第一条：任何情况下，不准说谎骗我。 男友特权第二条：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不准提出分手。王八正。男友特权第三条：遇到任何的难题，第一时间来找我。没问题。坐。嗯、第四条：我的电话立刻接，我的微信立刻回。第五条。 非上课时间，主动报备行程，随叫随到。第六条，我和别的男生要区别对待。第七条，送我的礼物不准送别人同款。记好了吗？嗯，记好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深深刻刻。以后我会随时补充的。嗯，你补充一条我就加一条，这本子还没加页呢。 现在，你可以履行你的女友义务了。嗯，哪条？你好啊，我的女友叶未眠。你好啊，我善良又傲娇的男友顾念慈。 言洛，你没事吧？论坛里有人造谣说你和叶展寒分手了、嗯。真要这么做啊？只有这样，你和你妹妹叶展寒才能真正的各歌各位，把顶替的事情慢慢过的过渡掉。只是为了避免暴露我们的关系，暂时不能公开了。 白松，送你放心，虽然现在你只能做我的地下情人，但是我会对你负责到底的。嗯，对，我们和平分手了。